大家好，我是茂第七的老顽童周通达。今天我要想拍的这段视频呢，我想讲一件事情。因为我呢，现在我基本上我在国外呀，基本上这个电视我也不怎么看。说起来，以前那时候工作的时候，经常在外面呢跟泰国人接触啊等等的。这个泰语呢，我还是能够说一些，虽然是也说不多好吧，沟通什么的基本上还是可以的。那这几年以来呢，就是我很少跟别人接触，也很少说泰语。就算我出去市场上买点菜，我一指这个我就买这个那个，我很少讲。那么在村子里呢，我接触的这些苗族，他们讲苗语苗语我不会听我不会听。然后有的也讲泰语但是我跟他们沟通很少平时我也不跟谁在一起玩，在一起聊天等等的，就是没有接触也不说话而且我也不看电视，我每天就是玩手机有的时候开电脑我现在都不怎么用，因为在电脑上我好像用着没有手机方便一样所以说我就用我前一阶段我在这个手机上发东西发不出去，老也发不出去，超过了2分钟他就说你太大了不能发。所以说我这个买那个电脑呢，就是把我手机我拍的东西传到电脑上，然后再从电脑上往外发最近这几天呢，就是头年我换了手机，我发现我拍点东西在手机上还是能发虽然我这里这个 WiFi WiFi 不太好，常常的发点东西很慢，有的时候这个 WiFi 它不动，它那几个灯一下红一下黄的乱闪在那里，我这里发东西发不出去，我滑手机也滑不了因为我这个情况特殊，但是从我这里再过去一点信号就比较强，就比较好在我这里就是这样一个特殊的情况。那么我也不用那个别的网络，因为那个你每月花钱买嘛，这个 WiFi 当然也是每月花钱买，可是我家里用的人多所以说这个 WiFi 就比较起来比较便宜，但是用的人多了它也会慢就有各种各样的原因吧连我那2个小外孙子那么小，他们还因一个手机每天要玩手机，所以说这个手机多了它也会这个速度会减慢的所以说我有时候拍点东西想上传的也不方便。可是我现在我跟外面沟通基本上就是划手机里边看看视频，有的时候里头找点节目来看现在呢有些视频呢我看了以后，真的我很长时间了我老想说当然今天我想在这里说的话我想那些能看到多少人我不知道我只是想把这个情绪表达出来，太难受了。因为我看点视频，我想你那个不管你是一些比较大的节目什么的也好你那个博主粉丝也多，你拍的东西什么的，还有的呢是专门拍搞笑的你拍视频你就拍视频，我喜欢的我好看我不喜欢的当然我就一看这个我不喜欢我就划过去。它里头有一种情形呢让我很难受因为毕竟我们想找点喜欢看的东西是不容易找的，而你那些博主有的是专门找那些东西这个人他的作品比如说那个相声作品谁的，他有哪些东西他把他一些精华拿出来，然后加上几句话什么的拍给我们看，我也觉得也挺方便。你这也是帮忙我们嘛，虽然不是你的东西，你拿别人的东西来那个，还有的人专门做电影里的东西拿来找的，各种各样的情形都有。但是我喜欢看嘛，我就会看。有一种情形我就很是搞不清楚，你给我看，你搞那些音效，你替我笑，搞得我很不高兴。为什么呢？有的时候你给我放了某个人的作品比如说某一个
小品呐相声啊等等的吧，一些东西你给我放出来，然后你就放着放着，忽然里头就换画面了。什么怪的外国人，什么怪象也有，还有一些是明星的呀什么的，你就拿出来了，然后里头出音效，哈哈哈。你这个笑不用你教我，我要看着好，看着他想笑，我自然就笑了。你在那里头做那个音效，你笑给我听，我真的很讨厌。我觉得有一方面，你要真的什么都替我们做了，比如说你看了以后，你的感觉、你的感想，然后你想笑啊，你的感情，你都帮我们做了。还有一样，你最好也帮我做了，帮我看，因为你帮我看了，还能让我知道是什么，我不就更好了吗？那我就又给你竖大拇指，我要给你鼓掌啊！你帮我看，然后我一划的那个你那个视频上那里的东西我就知道了，这就太好了，你都帮我看了，然后传给我。不然的话，你笑你都替我传，而且有的那个笑我看着很别扭的，很古怪的，那是什么？还有你那个里头的画面跟你拍的那东西，它连接不起来呀。有的里头还是明星呢，你拿人家那个画面往那里头硬塞人家那个笑脸、那个笑声，你往里塞，那不是那个节目里的笑声啊，你从别处拿来的呀。你不觉得这东西都很怪吗？你就比如说吧，你在那个花盆里种了一颗仙人掌，然后你摘几个苹果来，你嫁接在上头。你觉得我们看那个东西的时候，看着苹果是苹果，仙人掌是仙人掌，你把他们两个接在一起的时候，是不是我们看着会很突兀、很别扭呢？我希望那个做这样的这个拍这样视频的先生也好，女士也好，你们想一想啊，你们做的这个目的是什么呀？你让他来给我当领笑员吗？他一笑我笑不出了，我那个心情非常的难受的。有的时候我看着看着我生气，我就划掉了，我不想看了。那么我看着看着你就给我出了这种画面，看看你就给我出这种画面，里头那个音效有的你做的很奇怪的。很奇怪的。既然你给我看，你就好好的拿出来给我们看，你不要搞那些东西。真的，我怎么说呢？当然我批评这个应该算是我就提个意见吧。可是刚才我可能情绪有点不对，我说话的这个口气就好像有点不好但是我这个意见，我希望你能够听懂，听得出来当然了，你也可能是指着我说你这就是你就是这个吃不着葡萄，你就说这个葡萄是酸的，你自己不会做，什么剪接呀什么的，做这个做那，你不会，你那个全都是傻瓜式的，就跟过去那个傻瓜相机一样，你一拍就是那样了，你没有别的，你做不出来，你没有本领，确实没有。但是我真的还确实不是嫉妒，你本领好，你技术强，我还真的很佩服，我还真的替你点赞高兴。可是你不要那样做，你不要那样做，真的我觉得看着很生气真的我不高兴。你说你把那个节目不管是谁的作品呢，你把它拿出来了，截了几段精华最好看的地方拿出来呈现给我了，然后也满足了我了，我不用到处去找嘛。有的时候想找的某个人作品哪一段，那也是很难找的你拿出来了，我一看这挺不错，我也想看看。可是我点进去看，你里头老有音效，而且你很怪的我听起来很怪。那个笑我们看了我们自然会笑，你不要让我们听那个声音了，我觉得那个声音比刀子划玻璃还难听，太难听了。所以说我希望呢，我这个意见传达出去了但刚才可能我的情绪有点不对我应该和颜悦色的，好好的跟您来讲这件事情。您不要再加那些东西了加那些音效，那些东西真的让人讨厌。你们自己做了不觉得吗？你们不觉得吗？太讨厌了！你不要往里加那些东西放你就好好放
做你就好好做，不要给我们做音效，在里头帮我们笑，我听着毛孔都觉得要立起来了啊。所以呢，我希望这些拍视频的这些先生也好，女士也好吧，反正有的可能还都是大咖之类的呢，可能还啊。那么你拍的时候，你不要那样做了，真的。当然了，如果说其他的人看了以后，那个反应是很喜欢，你在里头帮我做这个音效，太好了。包括猫笑、狗笑，什么外国人长得很难看的人的笑，还有一些电视里头、电影里头那些剧情里头的人的笑，还有一些那个电视节目里头人家那个现场的大家哄堂大笑的那个笑，等等的，你把各种各样的笑都拿出来往里塞，塞的你那个节目你给搞得支离破碎的。然后里头那个笑声一阵阵的就出来，你大家都说好，都喜欢那个，就算我没说啊。如果大家都喜欢那样，对你这个视频的播放量、点击量都是非常好的，我希望你还是接着做吧。我一个人不喜欢，那就只是我一个人的不喜欢呐。我提的意见就是怕你不知道，你以为我这样做很好啊，你就做了，可是可能看的人觉得不好，这是我是看的人之一啊。但是如果其他的人家看的人都喜欢，都叫好，就我一个人不喜欢，你接着做吧，接着做吧，不能因为我影响大家啊。我只是提一个建议，希望你听到以后，你也不要说是我怎么说呢，就是不合群儿啊。挑你的毛病啊，这样那样，我也不是那个意思啊。我是希望以后我看这些视频的时候，我不喜欢看。说起来，我就是不喜欢看。你搞一点东西里头老是那些笑声，你从到处找了各种各样的笑，连猫笑狗笑你都拿出来给我们看了，很奇怪啊，很奇怪。我看着真的我不喜欢啊。别人喜欢的话可能也有，人跟人不一样嘛，人跟人不一样。所以呢，我只是提出我的一点建议啊。当然我当时我看到的时候，我心里有一种想法，就是你什么都帮我做了，我想笑你都帮我笑了，那我也不用做什么，你干脆帮我看好了吧。我当时我就有这种，我这个人为什么我过去的时候说话也老得罪人，就是我头脑里想到一个什么，我就忽然出了一个念头，然后我就会说出来。有的时候过后了我也后悔，何必呀？说这个话你说出来得罪人呐。过去我经常得罪人啊，也就是说我就是这样，这个话随口就往外说，而且出来的很快，可能好像比我的大脑反应还快。说起以后我才想起来这个话说的有点不对，会得罪人啊。但是今天这个我也是，刚才我看的时候啊，是有那个想法，我就说你这干什么呢？你这样搞干什么？你干脆替我看了好了，我就不用看了，你什么都替我做了，帮我笑，帮我哭的，什么你都做了，那我还干什么？但是我刚才我拍的时候也把这个话也说出来了。现在我觉得这个话说的也不太好啊，就是提出一个建议嘛。你想想看，你拍出一个东西来了啊，或者是你自己做的也好啊，你自己做的一个搞笑的视频，让大家看到高兴笑的，或者说你把别人的东西啊，好笑的一些东西你拿出来放了，可是你里头老加上那些各种各样奇里古怪的那些笑声，你加进来，我觉得是不太好啊。别的人怎么想我不知道啊，你可以看看别的人是怎么样的反应，然后你再看看要不要把这个方式放掉，不要这样做了。好吧，今天我拍这个就是刚才我滑视频，滑这个手机啊，看视频的时候，就看了好几个里头都有这些东西，我就忽然就想起来，我要提个意见啊，所以说我就在这里提出来了啊。对不对？我自己也不知道。您看了以后，您再去看看大家别人的反应，看看这个方式是不是不太好。如果真的不好的话，就不要再有了啊。好吧，我就说这么多了啊，谢谢大家，再见。